一把好的工具在工地就像屠龙刀一样，人人都想要借2下。但是在工地有一个不成文的规矩，好用的工具永远都是别人的。你今天借一次，明天就是公用了。所以托比尔帮你设计了锁孔，只要你不想借。史蒂曼森，我的钥匙不见了，现在锁住了，没有办法借你了。完美化解尴尬，还能保护你的塑胶感情。全抽屉式设计，东西放最下面，也不用整叠搬箱子，直接抽出来。 比搬那一种笨重箱子聪明100倍。底层这一咖可以承受110公斤，大轮子在工地、泥地都能走。后手把还能拆，货车随便放。收纳比你老婆的购物车还要紧凑。这不只是收纳，还是保护你工具、友情还有腰的行动堡垒。